谈到张馨予，大多数的人都会想到李晨和范冰冰。张馨予作为李晨的前女友，曾经也因为李晨和范冰冰上过多次热搜。张馨予似乎给人一种喜欢一争高下的感觉，就连结婚也是后来居上。距离李晨求婚范冰冰已经一年多了，而求婚之后就如一潭死水一样，毫无动静。而近段时间，范冰冰由于税务的问题，也是频繁的出幺蛾子，也不知道李晨和范冰冰的婚礼光友们还要等多久。张馨予以前虽然与范冰冰各种明争暗斗，但是却从没有说过前男友的坏话。不得不说，要不是娱乐圈中的一些捆绑炒作，张馨予还是一个值得表扬的前任。而今天早上八点多，张馨予在微博上发布了自己结婚的照片，告诉观众他的结婚是因为爱情。照片中张馨予满脸幸福。而说起他的丈夫何洁，大家可能对他还不是了解。何洁与张馨予是在《骑兵神犬》中结缘的，当时作为教官的何洁是要剪掉张馨予的长发，而张馨予也是满脸不舍的答应了。剪掉长发之后，教官何洁表示会教大家一首歌，叫做《当你的秀发拂过我的钢枪》，再配上当时教官的眼神，满满的都是粉红色的泡泡。或许在那个时候，我们的教官已经动情了。不得不说，这就是你剪短了我的发，你就是我的人了的剧情呀。